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把韭菜放锅里烫一下，出锅的瞬间就是楼下大酒店桌桌必点的一道美食。做法比烧开水还简单，8块1斤的韭菜对半切开，锅中倒入清水，大火烧开，放1勺盐和食用油，再放入韭菜。家人们，我每天都在分享简单好吃的家常美食，能不能给个小红心支持鼓励一下呢？下次想吃不会做的时候还能找到我，非常的感谢。烫30秒捞出，过一下凉水，一定要挤干水分，挤干水分后整齐的摆入盘中。接着把大蒜剁碎，留着备用。空碗中放盐、鸡精、1勺白糖、1勺生抽、蚝油、适量的淀粉水，搅拌均匀。油热下入蒜末，炒出蒜香味，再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收浓汤汁，最后均匀的浇在韭菜上即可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学会了你也赶快收藏做起来吧。